大家好，我是可佳妈妈。雪梨是一种非常常见的水果，雪梨鲜甜多汁，嫩白如雪，它的营养价值是非常高的。雪梨味甘性寒，具有苹果酸、柠檬酸等，有生津、润燥、清热、化痰等功效。急性气管炎和上呼吸道感染的患者出现咽喉干、痒、痛、声音嘶哑、痰稠、便秘、尿测都有良好的效果。我们都知道，常吃雪梨可以润肺、降燥、止咳、化痰、养阴、清热，尤其是在秋冬季节，是流行性感冒高发期。在这个季节，我们就要特别的注意啦。我们可以给家人多吃一些雪梨。今天我们就用雪梨给大家分享种适合秋冬季养生的吃法。学会这种吃法，润肺、清热、补肾、益胃、利尿、止渴，比吃各种补药还要好。大家一起来看看它的做法吧。首先，我们利用食盐先把雪梨给它搓洗干净。食盐具有杀菌消毒的作用，可以去除梨表面的农药残留。雪梨富含维生素 A、维生素 C 以及维生素 E， 可以促进胃肠道的消化功能，并且雪梨富含钾、钙、镁、磷等微量元素，有助于补充我们体内的微量元素，可以维持体内的水电解质的平衡。雪梨中还含有一定量的蛋白质以及维生素，可快速的被肠道吸收，起到激素补充营养物质的作用。油搓好后，我们再用清水把梨多清洗2遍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节新鲜的白萝卜，再用刮刀把萝卜外皮给它刮干净。俗话说，冬吃萝卜夏吃姜，不用医生开药方。冬天正是吃萝卜的季节，萝卜中含有大量的水分，能够为身体补充所需要的水分，避免缺水过多，影响身体正常的新陈代谢，也可以避免皮肤因为缺水加速粗糙衰老。萝卜中含有丰富的膳食纤维，能够帮助加快肠道蠕动，对于便秘有很好的改善效果，还能够及时排出体内的毒素。萝卜中还含有丰富的消化酶，能够有效地促进食物的消化，减轻胃肠道的负担，并且萝卜中含有丰富的维生素 C， 维生素 C 可以起到美白嫩肤的作用。萝卜中的木质素可以提高巨噬细胞、吞噬细胞的活力，还有一种能够分解致癌物的亚硝酸胺的酶，使之失去致癌作用。常吃萝卜是有非常好的抗癌效果的。白萝卜性凉味甘，其中所含的维生素 C 和微量元素锌含量非常的丰富，能够有效帮助人体增强免疫力，提高抗病能力。萝卜尤其是和雪梨同食，不仅可以促进消化，还可以润肺止咳，对于肺热引起的咳嗽、咳喘都有非常好的治疗作用。接下来我们把清洗干净的雪梨，把果肉给它切下来，然后这个梨心我们就不要啦，梨心它会发酸，影响口感。梨肉我们同样给它切成小颗粒状，尤其是冬天天气寒冷多变，人们的抵抗力也会减弱，非常容易感冒咳嗽。这个时候我们就特别适合食用一些雪梨，用来清热化痰、止咳平喘。雪梨还具有抗氧化的功能，食用雪梨有美容养颜、保持皮肤水润的功效。雪梨中含有维生素 C， 可以调节肠胃功能灾乱，排出身体里的毒素。吃雪梨还可以改善微循环，预防心脑血管疾病，延缓三高症。所以中老年朋友在冬天也可以多吃一些雪梨哟。接下来我们再准备1小块生姜，先把它切几块出来。生姜性味辛，温入肺脾经，具有发汗解表、温中止呕、温肺止咳的功效。临床常用于表症风寒，可以增加发汗散寒的功效。而且雪梨和萝卜都属于寒凉食物，加入一点点生姜，刚好可以中和一下它们的寒凉。
接下来我们把萝卜、雪梨、生姜先加入砂锅中，然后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再用勺子将食材先搅拌均匀。搅拌均匀后，再把盖子盖上，然后开大火把食材煮10分钟左右。在煮制的过程中，我们先来准备1小把枸杞，先把枸杞放入碗中，然后加入1勺面粉，再加入适量的清水，下手把枸杞抓洗一下。面粉是有很强的吸附性的，可以吸附枸杞褶皱里面的灰尘和杂质。枸杞可以起到补肾、益精、养肝、明目、补血、安神、生津、止渴、润肺、止咳，可以治疗肝肾阴虚、腰膝酸软、头晕、健忘、目眩、遗精等病症，并且枸杞还能够调节免疫功能，能够抑制肿瘤生长和细胞突变，具有延缓衰老、抗脂肪肝、调节血脂和血糖、促进造血功能等方面的功效。另外，枸杞在补肾壮阳方面的功效令人喜出望外，可以治疗男性早泄、遗精、性功能障碍。枸杞清洗干净后，我们用滤网给它过滤出来，然后放一旁备用。时间到，我们把盖子打开，然后根据自己能够接受的甜度加入适量的老冰糖，用勺子搅拌一下。搅拌均匀后，再盖上盖子，焖上2分钟，让冰糖充分的溶解。时间到，我们再把枸杞给它加进来。枸杞不宜久煮，煮的时间长，枸杞的营养成分就会流失，所以我们要把枸杞留在最后面再加进来。枸杞加进来后，我们就可以关火啦，利用砂锅的余温再煮上2分钟就可以啦。制作视频不易，您的每一句留言、点赞、关注都是我前进的动力。如果我分享的视频对您有所帮助，就请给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吧，感谢您的支持。像这样一道非常美味的萝卜雪梨汤就做好啦。萝卜加上雪梨，再加入了枸杞，有非常好的滋补作用，尤其是肺热引起的咳嗽、咳喘，可以多煮这道萝卜雪梨汤来喝。另外，萝卜雪梨汤还可以促进排毒，有利于将身体内的毒素排出。常喝还可以美白、滋养肌肤，使皮肤润滑白皙。常喝萝卜枸杞汤还可以促进消化、消除便秘。另外，中老年人常喝萝卜雪梨汤还可以预防心脑血管疾病。萝卜雪梨汤还有非常好的抗癌、防癌的作用。萝卜雪梨汤是比较寒凉的，所以一些体寒、脾胃虚弱的人群是不适宜吃萝卜雪梨汤的。另外，患有胃溃疡、慢性胃炎、十二指溃疡的人群也是不适合喝这道汤的哟。雪梨这样吃真的比补药还要好，喜欢的朋友不妨收藏起来试一下哟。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